第四题，下列有关波的系数何者正确 ？A. 介质的振动方向跟波的前进方向互相垂直，称为纵波，这是错的。我们互相垂直的是称为横波，互相平行的才称为纵波。选项 A 错。不需要依靠介质传递的波称为力学波，错，力学波是需要靠介质传播的，电磁波才是不需要靠介质传播，像我们的光波。 C 每个介质只能产生横波或纵波，不可能两种波都产生，错，我们知道弹簧波，弹簧就看我们抖动的方式，如果我们是前后抖它就产生纵波，如果我们是上下抖它就产生横波，所以弹簧可以产生纵波及横波，所以选项 C 是错的。而选项 D， 不论纵波或横波，横波或纵波，介质都不会跟着前进，这是一个重要的观念，就是波动会传递能量，会传递波形，但是不会传递介质，所以无论是横波或纵波，介质都不会跟着前进。所以呢，我们第四题的答案呢，选的是 D 啊，不论横波或纵波，介质都不会跟着前进。